主料中筋面粉100克，满水50克，辅料盐1克，准备时间1到2小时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面粉放入盆中，加盐1克，加入50克清水，搅拌成絮状，抓捏成团，静置10分钟。静置后再揉几下，面团光滑了不少。再醒30分钟，面团在案板上搓成掌条，不用揉，分成若干小份，每一份都搓成条，均匀面上油，盖上保鲜膜，静置一小时，取一份擀开，用力在中间压一下，压好的面条捏着两头慢慢的拉长，从中间压痕的地方撕开，可以一头扯断一头连着，将面条扯长。锅中放入水，开后下入扯好的面条，煮熟后捞至碗中，浇上浇头就可以开吃了。我用的是自作的酸辣冬瓜豆腐的浇头。烹饪技巧一：面团一定要静置，这样更容易撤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